顾我，求你带领我。我所求所愿所要，全然交付你脚前，求你悦纳我一生的所求。你拣选不曾改变，你呼召我仍坚决，求你坚固我，也求你带领我。我所求所愿所要，全然交到你脚前，求你悦纳我一生的交托。我在这，请差遣我，为你活，更为你用，传讲你属天大能话语，释放你所爱的儿女，经历你医治，全然会转归向你。我在这，请差遣我，为你活，更为你用，在你的面前的梦程序，直到你认得你心意。主，我在这里，只与你同行。我在这，请差遣我，为你活，更为你用，在你的面前的梦程序，生命能回你心意。主，我在这里，只与你同行。亲爱的天父，谢谢你带领我们。喂，
弟兄姐妹平安。我们在礼拜天的早晨，虽然人今天比较少，我们一起起立来敬拜赞美我们的神，感谢他拣选我们。你十字架的大能，重价赎回我灵魂，你恩典使我被拣选，叫我生命过自长存。求主用我来赢得更多灵魂，坚固我，接近我，为神做你门徒。求主差遣我去传扬你的爱，以爱拥抱城市，建立可以教会，赐我信心宣告，在你凡事都能。哦，主，在你凡事都能。我们跟左右两边的朋友挥挥手，说早安，你好，早安。你十字架的大能，重价赎回我灵魂，你恩典使我被拣选，叫我生命过自长存。求主用我来赢得更多灵魂，坚固我，接近我，为神做你门徒。求主差遣我去传扬你的爱，以爱拥抱城市，建立可以教会，赐我信心宣告，在你凡事都能。哦，主，在你凡事都能。求主来用我，求主用我来赢得更多灵魂，坚固我，接近我，为神做你门徒。求主差遣我去传扬你的爱，以爱拥抱城市，建立可以教会，赐我信心宣告，在你凡事都能。哦，主，在你凡事都能。跳脱这世界的节奏，一切乌云抛在脑后，全心开口向你呼求，爱像狂浪席卷我。如今我已不再是我，神儿子在我里面活。我要用力张开双手，伸向有你的天空。太阳星宿，你创造整个宇宙，你却回头不念我所有就有，你话语绝不落空，还有更多。耶稣，所有语言都指向你，恩典拯救每个人的生命。我深知前方道路总有你带领，耶稣，所有见证都指向你，宣告的神盼望永不止息。我决定一生跟随你到底。如今我已不再是我，神儿子在我里面活。我要用力张开双手，伸向有你的天空。太阳星宿，你创造整个宇宙，你却回头不念我所有就有，你话语绝不落空，还有更多。耶稣，所有语言都指向你，恩典拯救每个人的生命。我深知前方道路总有你
带领。耶稣，所有见证都指向你，宣告得胜，盼望永不止息。我决定一生跟随你到底。说有就有，你话语绝不落空，还有更多。耶稣，所有语言都指向你，恩典拯救每个人的生命。我深知前方道路总有你带领。耶稣，所有语言都指向你，恩典拯救每个人的生命。我深知前方道路总有你带领。耶稣，所有见证都指向你，宣告得胜，盼望永不止息。我决定一生跟随你到底。我的生命但是属于你，我主。你从黑暗深渊拯救我，耶稣。当我听见你声音呼召我跟随你，我就撇弃一切来回应你心。我的生命但是属于你，我主。你从黑暗深渊拯救我，耶稣。当我听见你声音呼召我跟随你，我就撇弃一切来回应你心。我在这，请差遣我，为你活，更为你用，传讲你属天大能话语，释放你所爱的儿女，经历你医治，全然会转归向你。我在这，请差遣我，为你活，更为你用，在你的面前的梦程序，生命能无悔你心意。主，我在这里，只与你同行。我的生命但是属于你，我主。你从黑暗深渊拯救我，耶稣。当我听见你声音呼召我跟随你，我就撇弃一切来回应你心。我在这，请差遣我，为你活，更为你用，传讲你属天大能话语，释放你所爱的儿女，经历你医治，全然会转归向你。我在这，请差遣我，为你活，更为你用，在你的面前的梦程序，生命能无悔你心意。主，我在这里，只与你同行。你坚决不曾改变，你呼召我
我仍坚决，求你坚固我，也求你带领我。我所求所愿所要，全然交付你脚前，求你悦纳我一生的交托。你拣选不曾改变，你呼召我仍坚决，求你坚固我，也求你带领我。我所求所愿所要，全然交付你脚前，求你悦纳我一生的交托。我在这，请差遣我，为你活，更为你有，传讲你属天大能话语，释放你所爱的儿女，经历你医治，全然会转归向你。我在这，请差遣我，为你活，更要为你有，在你的面前的梦程序，生命能无愧你心意。主，我在这里，只与你同行。我在这，请差遣我，为你活，更为你有，在你的面前的梦程序，生命能无愧你心意。主，我在这里，只与你同行。我们一起来低头做个祷告。亲爱的天父，感谢你带领我们再次聚集在你面前。主啊，我们知道耶稣离开家乡，被人质疑，但却仍坚定地继续你所托付的使命。我们也要被提醒，跟随你并不总是容易的，但你的呼召远远超过人的眼光与人的限制。主啊，求你预备我们的耳能听，心能受教，使我们今天不只是唱诗，不只是听到，而是真实的能被你的话更新改变，并在生活中也来活出你的旨意。求你赐给我们一颗敬畏你的心，来回应你的呼召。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主耶稣的名来祷告，阿们。我们依然站立，一起来攻读新的诫命，请。你要尽心、尽性、尽意爱主你的上帝，这是诫命中的第一，且是最大的。其次也相仿，就是要爱人如己。这两条诫命是律法和先知一切道理的总纲。我赐给你们一条新的命令，乃是叫你们彼此相爱。我怎样爱你们，你们也要怎样相爱。你们若有彼此相爱的心，众人因此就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大家报名考试。好。好，报告。手边如果有周报的会友，可以一起拿出来看。我们看一下公导事项。从第二点，像上面有列出我们教会当中需要代祷的肢体，弟兄姐妹的肢体，我们也透过我们祷告，求上帝能够看顾安慰这些肢体，他们保守他们的身心灵。在建成的社区据点已经陆续开课，求上帝可以保守参与一切的人员，他们的身心灵都能够健康健壮，然后让课程的活动都能够顺利。再来就是建成教会要准备进行下年度的团契会长开选，也求主为我们预备适合的人选。再来教会消息，第一点，我们感谢本堂的神学生哲兴，他等等要分享的是马可福音
当中的经节带给我们的信息，也求愿上帝保守看顾带领哲兴未来的道路。然后本日圣歌队前往新竹的梅园教会进行音乐的布道，牧师跟干事一同前往，求上帝保守悦纳这个服事，保守所有人的出入都能够平安。再来第二点，跟我们比较有相关，就是小孩如果有在建成主日学或是青少期有稳定聚会的，可以申请那个教会的奖学金，但特别要注意一下，奖学金申请到本主日截止。那如果需要补件，就可以在 email 给英干事。再来第三点也很重要，就是说下周是结婚周年的感恩礼拜，是合堂，所以在下个礼拜是没有华语礼拜，所以礼拜时间会9点半，所以要特别注意这件事情。再来10月4号的下午3点会开小会，所以如果是小会的会员要特别注意。然后10月5号也会举行今年度第5次的圣灵典。如果想要受洗跟坚信礼，或涉及在建成教会的弟兄姐妹，可以向牧师报名。然后当天也请大家准备心，跟上帝同坐席。第6点跟我们也有关，就是我们在10月5号的下午4点，我们在建成教会会举行那个烤肉。那如果因为名额有限，只有60名。所以，如果想要参加的弟兄姐妹，可以赶快到楼下去填写这些名字。那费用就写在周报上面。所以，如果想要参加报名的，就特别注意一下，因为这个名额有限，只有60名而已。再来第7点，就是请各个团契的会长在今天将第4季的服事表交给干事会诊。第8点就是第4季的新眼光手册已经在楼下了。可以，如果想要拿取的，可以在楼下拿取。报告教会消息报告到这边，如果奉献明细就各自己看，如果有错的就请跟英干事做更正。再来是我们要准备奉献。好，我们一起低头来做感恩奉献的祷告。主啊，愿我们敬拜的歌声都能够得着上帝你的悦纳。在这美好的星期日，我们一同来到建成教会，一同摆上自己，感谢上帝拣选了我们。或许我们当中有第一次来的，还在寻求上帝你的，也有陪伴另一半而来的。但主啊，相信这当中都有上帝你美好的安排。有时不单单我们在逆境中需要依靠寻求上帝你，更需要学习在顺境中所得着的恩典，都是因为你指向你而来的。现在在这个世上有许多的冲突，求上帝能够看顾怜悯，做我们所有人的大依靠。接下来建成教会有许多要做的事工，求主你差遣、拣选，都指向你所喜悦、荣神益人的事工。愿上帝将我们所做的都能够得着上帝你的喜爱，愿我们所奉献的求主悦纳。最后，我们也要用上帝你所教导我们主祷文一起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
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圣经记载在马可福音6章1到13节，这里我来念，你们来听。耶稣离开那里，来到自己PPT 那个下一页，耶稣离开那里，来到自己的家乡，门徒也跟从他。到了安息日，他在会堂里教训人，众人听见，就甚稀奇，说：这人从哪里有这些事呢？所赐给他的是什么智慧？他手所做的是何等的异能呢？这不是那木匠吗？不是玛利亚的儿子雅各、约西、犹大、西门的长兄吗？他妹妹不是也是在我们这里吗？他们就厌弃他。耶稣对他们说：大凡先知，除了本地亲属、本家之外，没有不被人尊敬的。耶稣就在那里不得行什么异能，不过按手在几个病人身上治好了他们。他也诧异，他们不信，就往周围乡村教训人去了。耶稣叫了12个门徒来，差遣他们两个地出去，也赐给他们权柄，制服污鬼，并且嘱咐他们行路的时候不要带食物和口袋，腰带里也不要带钱，除了拐杖以外，什么都不要带。只要穿鞋，也不要穿2件褂子。又对他们说：你们不论到哪里去，进了人的家，就住在那里，直到离开那地方。何处的人不接待你们，不听你们，你们离开那里的时候，就把脚上的尘土跺下去，对他们做见证。门徒就出去传道，叫人悔改，又赶出许多的鬼，用油抹了许多病人，治好他们。经文念到这里，接下来神学生要分享的题目是离开家乡之后。我们将时间交给神学生。喂，有声音吗？好，各位兄弟姐妹，大家平安。好，一开场我要先用台语的一句俚语，虽然现在是华语礼拜。今后出国比赛，得冠军摕金牌，耕耘斗转来。大家有听过这句俚语吗？应该多少有点印象。不晓得现在大家听到这句话，知道什么意思吗？对，忘记问，应该多少猜得出来哈。大家如果现在听到这句话，会想到什么事情？大约在去年的11月，在国际的体育比赛当中，来个提示，我们的台湾选手打败了日本，得到了棒球比赛的冠军，对吧？那时候全台湾的人好像陷入一个疯狂，有许多人跑去机场去迎接这些选手，甚至政府呢还封路办了游行。我不晓得有没有人有去的。现在在高速公路，你还可以看到那个 T 坝上面写台湾12强得冠军，到现在都还留着那个广告。虽然出国比赛的不是我们，不是在座的各位，但是当我们在电视机前面为他们加油，看见他们本来被别人瞧不起、不看好，却得到如此好的成就，我们会有一种很荣耀的感动。这种感动就好像我们跟这些选手是一起的，是一体的。反过来说呢，在座如果是父母的，如果你的小孩在学校、在社会上出了一点差错，或是做了一点不好的事情，甚至当我们去市场买菜、去全联买菜的时候，遇到旁边邻居，然后跟你告状说你们家小孩怎样，我们会有什么感觉？我们会感到非常的羞耻，甚至我们可能很不想要承认这个孩子是我们的，是我们教出来的。我们会想要跟这些切断关系。一方面是好的时候，我们会有一起的感觉；另外一方面是不好的时候，我们会想要切断关系的感觉，当作不认识的感觉。从这样来看，今天的经文就非常的有意思。耶稣遇到的不是第一种，也不是第二种。耶稣来到自己的家乡，在会堂教导人，
周围的人看出耶稣的智慧了，可是耶稣得到的反应是什么呢？不是欢迎呢。耶稣家乡的人不是说啊，我们家乡出了一个老师，出了一个先知，哇，这个是多么有荣耀的事情啊！不是呢。耶稣得到的是家乡人的厌弃，是被讨厌。耶稣变成一个够狼玩的人。为什么会这样呢？问题在哪里？今天的这段经文可以给我们怎样的学习？好，在讲道的开始，我们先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我们感谢你，谢谢你聚集我们来到你的圣殿、你的教会，一同来敬拜你。求你此时此刻与我们同在，对我们说话，也帮助我们听你要对我们所说的话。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现在让我们再看一次经文。在第1节，经文说，耶稣从离开那里，来到自己的家乡，门徒也跟着他。耶稣和他的门徒这群人是从哪里离开呢？如果你手边有圣经，或是你很熟悉这些经文的话，你会发现在第5章，我们可以看到耶稣来到了外邦之地，在那里做一件事情，赶鬼，把鬼赶到猪里面去，让2000只猪掉到悬崖底下淹死。然后呢，这群人不愿意耶稣留下来，他们希望耶稣离开，所以耶稣就坐船离开了。耶稣被赶走了。后来又来到了一处，有一个12年血肉病的妇人想要来摸耶稣的袍子，他认为这样会痊愈。耶稣医治了他的这个过程当中，还医治了一个会堂的主管，让这个会堂的主管的女儿死了，然后从死里复活。从这些第5章前面的经文描述，我们可以看到，耶稣不是从东边就走到了西边，从这边走到那边这么简单而已。在马可福音前面的经文，我们都可以看到，耶稣离开一个地方，到另外一个地方，都有他要做的事情，都有他要完成的事情。而且有许多人遇到了耶稣，每一个遇到耶稣的人都有不同的反应。每一个遇到耶稣的人，他对耶稣所做的事情、所讲的话，他的看法、他的态度，就决定了这个人的生命是因为耶稣变好、不变，或是变坏。这是我们可以直接从经文看到的重点。所以从今天的这段经文当中，我们可以看到，耶稣家乡的人对耶稣的看法是什么呢？这些人用什么样的行动来看耶稣呢？在第2节和第3节，我在这边邀请大家一起来念这2节，来，请。安息日，教训人，众人听见就设稀奇，说：这人从哪里有这些事呢？所赐给他的是什么智慧？他所做的是何等的异能呢？这不是那木匠吗？不是玛利亚的儿子雅各、约西、犹大、西门的长兄吗？他妹妹们不是也在这里吗？他们就提起他。容我用个小小的比喻来解释这些人的提问。如果今天我问你，你的车从哪里来？你得到的是什么车？你在开的是什么车？你为什么在开这台车？表示什么？表示我承认你有车，你有一台车。所以当经文说这些人的这个人的本事从哪里来呢？这个智慧从哪里来呢？他是有怎样的方法可以行这些异能呢？表示这些人什么？他们是承认耶稣知道这些事情，他们不是不承认耶稣有这些本事，他们是承认耶稣有这些智慧、有这些能力、有这些行神迹的能力。他们对这些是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的。所以问题在哪里？问题就出在于对他们来说，他们所看见的事情和他们过去所理解的不一样。我再讲一次，他们现在看到耶稣所做的事情，跟他们过去所理解的耶稣不一样。所以经文就描写他们说：这不是木匠吗？这不是某某人的儿子、某某人的兄弟、某某人的姐妹吗？他不就是住在我们当中的人吗？
这些人就是用一个人的身份地位，用血缘的关系来看事情的。不晓得你同意吗？问题就是出在这里，因为耶稣就是他们从小到大看到，就是从小看到大那位耶稣，是亲人，是朋友，是邻居，所以这些身份地位、这些血缘关系限制了，或者是说决定了他们看待耶稣的态度。所以现在出现在他们眼前这位耶稣，已经不是他们过去所理解的那位耶稣了，但他们就不愿意承认，不愿意接受眼前的耶稣，已经跟他们过去所理解的不一样了。他们只能抓住自己过去所理解的耶稣不放，只能抓住自己过去所理解的耶稣不放。换句话说，耶稣的智慧、他的大能、他所行的神迹，这些耶稣家乡的人都是承认的。他们不承认的是行神迹的耶稣的平凡的身份地位。这个平凡就是我跟你很熟的感觉啦，我都看在眼里了，我很习惯了。他们的意思就是说，你是木匠，你怎么可能有智慧做这件事情？你是某某人的儿子、某某人的兄弟姐妹，你怎么可能可以做这些事情？你没有这种能力。然后在第6章的第3节的最后一句话，他们就厌弃他。这句话，如果你去看不同的译本或者是原文，它的意思是说，他们就因为耶稣被跌倒、被绊倒，他们就因为耶稣被跌倒、被绊倒。我们应该会同意，经文不是在说耶稣把脚伸出来，然后让这些人绊倒，应该不是这个意思。耶稣在讲的是这些人的内心的状态，就好像被绊倒一样。而且这句话，他们就被绊倒的这句话，不是耶稣所说的话，也不是这些家乡的人所说的话。这句话是经文的评论，是经文的评论。他在描写完之后，写下了这句的评语。经文的意思就好像在说，这些人本来跟耶稣有很好的、很亲密的关系，可以站得好，台语说徛在，可以见证荣耀耶稣的机会，就变成我们一开始所说的那个状态，却因为他们停留在过去自己所理解的耶稣的那个状态，所以变成拒绝耶稣，变成不认识耶稣。而且重要的是，他们自己还不知道，他们自己还不知道。不晓得在座各位有想过这个问题吗？原来一个人对主的认识，会成为一个人现在没有办法认识主、承认主，甚至变成他拒绝主的原因。在我们的学校、我们的职场、我们的家，甚至是我们的教会，我们会不会也跟这些人一样呢？非常容易用一个人的身份地位、用血缘关系、用跟你的亲疏好坏来决定对这个人的态度是什么。这可能是我们人在社会中生存所会学习、社会化必要获得的能力，说不定，但是它可能已经变成一种习惯了。然后在我们不知道的情况下，耶稣出现在我们面前，然后我们对待耶稣的方式也变成照着我们习惯的方式了。然后我们还不知道，所以说，说不定耶稣对我们来说就是一个满足我们需要的神明，变成要听我们的话，听我们的祷告，照我们的理解来行事。这样子的话，耶稣还算是我们的主吗？如果耶稣应该要听我们的祷告，这样谁是主呢？不过，在今天我们要知道，主耶稣他不一定会照着我们的习惯出现在我们面前，他更像是出现在我们外面，叫我们出去，要我们跨出去，打破过去一切对他的一切的习惯和认识。就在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和耶稣有一个真实、亲密，台语说“徛在”的关系。打破自己过去的习惯，这句话听起来非常的，太简单了，其实非常的不容易。所以，当我们习惯被打破的时候，我们可能反应就会像耶稣的家人一样，有这些惊讶啊、不理解啊、反抗啊、厌弃啊，最后我们不愿意接纳耶稣，自己不知道。所以，我们今天的第一个反省，就是可以先问问自己：我的家乡是什么？
我不是在问你说你是从哪里来的意思，我是在问说，我们平常都用怎样的习惯来看待一个人？那个没有办法会让我们认出耶稣的习惯是什么？或者是说，我们过去对耶稣的认识是什么呢？我们过去对耶稣的认识有什么地方是今天可以让耶稣来打破的，或是不愿意让耶稣来打破的？好比加在，耶稣我们的主，他不是被我们的人所限制的主。所以经文在第6节，他说，他也诧异他们的不信，就往周围的乡村教训人了。耶稣离开他的家乡了，他没有停留在那边，他离开那些不愿意相信他的人，去别处继续去做他本来要做的事情。耶稣没有因为人的不信就停下来。所以从经文我们可以看见，耶稣他做的事情是什么呢？我们在第7节，可以帮我看第7节吗？好，谢谢。耶稣做的事情是什么？差遣他的门徒出去。差遣有2方面的意思，从一个地方出去，然后进入到另外一个地方。这听起来有点像废话。从一个地方出去，然后进入到另外一个地方。出去就是从他本来所习惯、所不愿意离开的家乡，本来自己已经认为已经掌握认识的地方出去。进去哪里？去到他完全不知道，要打破自己，从头适应环境的地方。这个地方啊，我的理解是它可以是个空间，你可能把它想象成一个国家、一个地区等等的。但我想要把它解释成是一个人的生命处境，这也是我们人可以进入的地方。甚至做到什么程度呢？我邀请大家来念8到9节，来，请。好，这样就可以了，谢谢。如果我们今天要出国，有谁敢做这样子的事情吗？如果你要出国，你可以这样2手空空就带这个护照就这样出去吗？我是不敢啦，我不晓得在座你们敢不敢这样做。我们可以想象，如果我们真的做了这样的事情，2手空空就这样出国了，在这种状态之下，我们是没有办法照着我们本来的习惯来思考、来判断事情的，没有办法的。我们的所有的一切经验，我们的所有的过去，都变成因为这个陌生的环境，这个现实的处境，让我们重新调整自己。我们都需要根据这个现实的需要，调整自己的态度也好，想法也好，说话也好，甚至是聆听的方式也好，都要重新调整。我觉得这就是我们一个人如果要进入另外一个人的生命的时候，所要做的事情。在这边有一个跟台语堂不一样的地方，我不晓得在座有没有人在看动漫。章鱼逼的原罪，这边有人看过吗？好，都没有，那我就不能多讲，因为会破梗。我用一句话讲完，这是个描述外星生物来到地球，想要帮助地球人的故事。那我先建议，这个不是儿童适合的动漫，所以然后是暗黑版的哆啦 A 梦，所以我建议就是你们大人自己看，自己沉淀就好。我们可以去思考，如果我们想要帮助一个人，然后我们不愿意放下自己的一切，我们就这样去帮助别人的时候，会发生什么事情？会不会我们的帮助会变成一种灾难？所以，当我们回过头来，当我们态度因为受了差遣，而不是变得跟家乡的人一样，用自己的经验和标准，还在判断什么人是不是自己人，我要不要接纳他的时候，我们就会变成一个开放的人，必须要认同别人的人。因为经文说什么？无论第10节，无论到何处进了人的家，就住在那里，直到离开那地方。要住在那里，
在原文是命令的意思，他是用命令的口气在说话的，就是说你要把那个人所站的处境当作自己的家乡、自己的家，你要停留在那边，不可以随便离开。将所遇到的人当作自己家乡的人，去理解他，去接纳他。不晓得你听到这边，脑海中有没有想到什么人，是一个你过去的生命当中，你想要进入他生命处境的人，却没有机会呢？所以当我们被耶稣差遣出去的时候，我们会怎样？我们就变成跟这些门徒一样，也变成被人判断的人，被别人拒绝的人。然后我们呢，就要再一次离开，不断的循环，不断的出去。就是在这种必须去理解别人，同时也被别人拒绝的时候，我们所做的一切就显出耶稣的荣耀了。为什么会这样说呢？事实上，耶稣自己就是这样子被上帝差遣到我们当中的。耶稣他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主宰，他放下他所有的一切，离开他在天上的家乡宝座，赤身裸体的来到我们当中，为了进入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耶稣受差遣所进入的是怎样的地方呢？就是现在我们这个每一个人都在用自己的判断来决定这个人是不是值得被接纳的这种混乱的世界。耶稣不仅是被家乡的人所拒绝，他也被自己的子民所拒绝，被这个世界的权力拒绝，最后在十字架上拒绝了自己的生命，被父上帝拒绝。不过各位也已经知道，耶稣已经从死里复活，这就是上帝大能的证明。还有什么比这个神迹更伟大呢？他完全超越人的理解了。耶稣的复活完完全全的超越、胜过这个世界对人的拒绝、对人生命的否定，变成这个世界最大的神迹。这对我们有什么意义吗？我的意思是说，耶稣已经从死里复活，跟我们愿不愿意受耶稣差遣，有什么关系吗？有什么意义吗？你有没有常常思考这个问题呢？在讲道的一开始，我们有说到马可福音当中，经文会特别描写哪些人遇到耶稣的反应是什么。有些人是接纳，有些人是拒绝，有些人是不知所措。但是就是在这些时刻，就决定了这些人的生命是否得到改变，这是一个重要的时刻。但是在我们今天的经文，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在这些故事当中，还有一群人，经文好像没有描写他们。他们从头到尾都在耶稣的旁边，看耶稣做的事情，他周围发生的事情，看耶稣被家乡的人排挤，看起来还跟耶稣很熟。这些人到底是谁？大家有发现吗？在第一节，这群人就是耶稣的12个学生。经文在6章1节说，耶稣离开那里，来到自己的家乡，门徒也跟从他。这些学生从一开始就在耶稣的旁边看耶稣在做什么事情，看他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在第7节，耶稣叫了12个门徒来，差遣他们两个出去。在第7节，这些门徒变成了亲身参与在耶稣所做的事情里面。从第1节到第7节，这群学生的改变是什么？很简单，就是从观众变演员，从在旁边看的人变成亲身参与，让这些事情跟自己有关系的人。其实我们每个人跟耶稣相遇的时候，好像也是这样子。当我们愿意受差遣，耶稣的死和复活就对我们有真实的意义了。因为在上帝的故事当中，我们不是观众，我们是演员。当我们变成演员，我们所做的一切的事情，就不是只有停留在耶稣家乡人的那种状态。我们的每一天就不是还在问说，这些能力从哪里来？
这些智慧是什么？我要什么智慧可以做些事情？我们会清楚知道，透过耶稣受差遣的行动，经文的意思。好，没有写，在第7或8那里赐给他们权柄。经文说赐给他们权柄，我们会知道这些智慧、这些能力，我所给予的，我所不能给予的，我的经验，我所遇到的人，这一切全部都是耶稣所赐予的，从耶稣而来的。经文就变成我们真实的生命经历了。我们对耶稣的理解就不是只有停留在过去用看的而已，而是参与在其中的。所以，当我们把耶稣在家乡他所做的事情，跟耶稣离开家乡之后他所做的事情两边放在一起，我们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到，第5节耶稣说，耶稣在那里不能行什么异能，不过按手在几个病人身上治好他们。然后在第13节，耶稣说，门徒赶出许多的鬼，用油抹了病人，治好他们。这个对比非常的明显。问题就不是耶稣有没有能力，耶稣一直都有能力。问题是我们门徒有没有亲身参与在当中，经历上帝的荣耀。所以，当我们像门徒一样愿意受差遣，我们的生命就因为受差遣，从在旁边看变成一个亲身参与的角色，变成可以见证上帝荣耀的生命。而且，我们也可以体会，不是我们的平凡，所以不能显出上帝的荣耀，而是因为我们的平凡，所以显出上帝的荣耀。在今天讲到最后，我要问：耶稣来到个地方，都有他做的事情，他遇到每个人都要给出一个回应，来选择他的生命此时此刻是不是得到改变。现在，如果我说耶稣现在就住在这里呢？你若要相信复活的主耶稣现在就住在这里，然后他等一下就站在后面，在离开的时候跟你握手，伸出手来问你说：“你愿意受差遣吗？”你对他的回应会是什么？我们会愿意接受耶稣的差遣吗？现在的你我，愿意让耶稣来打破我们过去的生命的状态吗？那个你我要离开的家乡又是什么？什么人对于我们而言是一个完全陌生的处境，是你跟我要受差遣进入的？这些连珠炮的问题，可能需要一点时间来沉淀、思考，求圣灵引导我们，来帮助我们。更重要的是，愿我们每一个人都愿意受耶稣的差遣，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在我们平凡的生活当中，不断经历主耶稣从死复活的荣耀。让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耶稣，我们再次感谢你，引导我们，带领我们来到你的面前，听你所对我们讲的话。主耶稣，我们知道，因为我们人的限制，常常只能抓住自己所理解的，我们过去对你的认识，来看待今天你的作为，所以让我们没有办法常常在今天就认出你的身份、你的作为。求主你帮助我们，帮助我们愿意离开我们所习惯的故乡，我们所习惯的一切，受你的差遣，帮助我们可以倒空自己，进入到别人的生命里面，让我们的生命可以无愧你的心意，也和世人可以一同见证你复活和荣耀。谢谢你，孩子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的名，阿们。那我们一起起立，来用回应诗来回应。我的生命但是属于你，我主，
你从黑暗深渊拯救我，耶稣。当我听见你声音呼召，我跟随你，我就撇弃一切来回应你心。我的生命但是属于你，我主。你从黑暗深渊拯救我，耶稣。当我听见你声音呼召，我跟随你，我就撇弃一切来回应你心。我在这，请拆解我，为你活，更为你有。传讲你属天大能话语，释放你所爱的儿女，经历你医治，全然回转归向你。我在这。拆解我，为你活，更为你有。在你的面前的梦程序，生命能无归你心意。主，我在这里，只与你同行。我在这，请拆解我。我在这，请拆解我，为你活，更为你有。在你的面前的梦程序，生命能无归你心意。主，我在这里，只与你同行。我在这。请拆解我，为你活，更为你有。在你的面前的梦程序，生命能无归你心意。主，我在这里，只与你同行。让我们一起来接受祝祷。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交通与保守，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我们一起来唱最后一首歌。带着主所赐的力量，勇敢地面对每天的不一样。每天做会样，有主同行，我不害怕，我要去传扬，每天都说哦哈利路亚，哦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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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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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大步走，嘿，带着主所赐的力量，勇敢地面对每天的不一样。不每天，嘿，走回家，嘿，有主同行，我不害怕，我要去传扬，每天都说，哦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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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礼拜到这边结束，楼下有爱餐，各自交谊请安。